曾经有一个画家对我说，如果你能把每件家具背后的收藏故事、感动你的细节都拍下来、写下来，那么有一天即使你破产了，你依然拥有一笔丰厚的财富，这就是你的经历。我是徐琪，前年我在798开了新的空间东舍。东舍分两层，一楼是咖啡馆，这里有店员亲手制作的咖啡和点心。二楼是来自东南亚的古董家具。我偏爱东南亚家具，是因为它们有着各自独特的历史印记，比如老挝和越南曾是法国的殖民地，他们的家具将本地的风俗和法式风格融为一体。印尼的家具大多有荷兰风格，简约又幽默。缅甸是英国的殖民地，那里的家具有一种沉稳大气的绅士味道。这种椅子是五六十年代用在印尼渔船上的，每把椅子的背后都有船号，每条船上的椅子设计和色彩都不一样。这件是从 Flores 就是爪哇的小岛上淘来的，是用手工把整块的柚木中间掏空做成，原来是家里的保险柜。打开柜门可以看到上面有一道凹槽，应该就是机关，可惜年代久远，小零件遗失，无法弄清原来是怎么从里面锁上的。这是印尼人用来切香料的柚木砧板。比较特别的是，他们的把手被雕成了人脸的造型。因为印尼菜通常会用到至少十多种香料，所以印尼人家里一般会预备好多块这样的砧板。这是用来做蜡染的印板，有很多铜丝组成，造型很纤细。我现在拿它当雕塑，有时也会用它印点什么，比如用来做手提袋上的装饰。每件家具都有自己的故事，我考虑将它们逐一记录下来。我已经记不得一共买过多少件古董家具，现在有个2000多平米的仓库已经差不多满了。我想我只是他们暂时的保管者，希望他们以后在别人的家里也能得到更好的珍爱和传承。